剑桥大学成立于1209年，80多年了，是英语世界中历史第二悠久的大学，也是世界上现存第四古老的大学。剑桥大学的起源大家都知道了，是因为一群牛津大学的学者和牛津的市民发生冲突而搬到了剑桥，随后创立了剑桥大学。一直以来，剑桥大学都是全世界学子心向神往的学术殿堂。在建校后至今的800多年里边，剑桥大学走出了许多名人，他们当中有欧洲王室成员，有欧美著名的政治家，有提高人类认知的科学家，也有才华横溢的文人骚客。这些从剑桥大学走出来的人，在各个方面影响改变了这个世界，为人类世界的格局，为人类世界的科学、医学、精神世界带来了丰厚的遗产。我们将会有10集带大家一起来领略一下从剑桥走出来的改变世界的人物。按照时间简单的排序吧，我们来看一看从剑桥大学走出来的40位改变世界的人物。第一位，伊拉斯莫。伊拉斯莫呢，是一位人文主义者，也是文艺复兴的领军人物之一，他被人们称为 Prince of the Humanists。 1509年，伊拉斯莫在英国写了《愚人颂》，这本书批判了当时教会的腐败，被当时的教会打为逆作。1510年到1514年期间，伊拉斯莫在剑桥大学教授希腊语言和神学，他完成了希腊文版的新约。第二位，我们来看一下威廉吉尔伯特 William Gilbert。 威廉吉尔伯特是一名物理学家，他曾是伊丽莎白女王的御医，也是英国皇家科学院物理学家，他主要在电学和磁力学方面有很大贡献，他以发现了磁现象而闻名于世。1569年 William Gilbert 毕业于剑桥大学的圣约翰学院 St. John's College， 并于1600年当选为该学院的院长，同年他出版了著作《论磁》。第三位，Francis Bacon， 散文家、哲学家，科学实验方法的最早倡导者，被马克思誉为英国唯物主义和现代实验科学的真正鼻祖。1573年 Francis Bacon 进入剑桥大学的三一学院 Trinity College， 学习的时候入读年仅12岁。1620年他出版了名著《新工具》。第四位， John Milton， 约翰·米尔顿，他是一位诗人，也是被称作与乔叟、莎士比亚齐名的英国三大文人之一。他的代表作品有长诗《失乐园》《富乐园》和《历史参孙》。John Milton 在1625年到1632年就读于剑桥大学的基督学院 Christ College，